比特币重要支撑位不跌破之前，并没有太大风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首先看到比特币的日线级别。在分享之前，温馨提示一下，视频分享不是交易策略。如果说你想要跟上实时交易策略，可以加入我的会员频道。我们看到日线级别，比特币目前算是这一笔下跌，刚好跌至这一个重要的支撑位。那么这一个重要的支撑位，此前在这个位置呢频繁向下测试都没有跌破，那目前可以说再次跌到这个位置。那么我们认为，只要这一线不跌破，只要这一个重要的支撑区域不跌破，那么我们认为行情其实并没有太大的风险。目前的价格在95000，昨天晚间向下下跌到最低点是92500，然后再次收回。那么针对这样的情况，目前也并没有跌破，所以说我认为盘面上并没有太大的风险，反而这样的下跌测试这样的一个重要支撑位，反而使盘面更加的健康。那么接下来的情况呢，我们就需要去关注历史的高点以及近期2天的这样的一个高点，那么这2个点位汇聚的这一条下跌趋势线，我们需要去关注这一条下跌趋势线的突破。那么从盘面来看，就可以非常明确的看到，由这一个重要的支撑位有一条支撑位，有一条线，然后上方没有突破，这个位置呢也是有一个斜向的下跌趋势线。那么这2条线就刚好绘制了一条收敛区域。那么从目前的盘面来看，就可以推断出，那么行情在接下来的时间可能会有漫长的调整。我们简单的看一下，从目前这个时间节点到这一个收敛区域的末尾阶段，大概也就是20-30天的时间，也就是说至少是有20天的时间。如果说再往后面走，走到极限点位，大概也就是30天左右，也就是还有1个月的时间。那么也就是行情的调整的时间变得更长，那么也就是我们需要经历漫长的调整，这个行情才能够重新站回这一个多头的上涨趋势，重新有这一个多头力量的发起。当然我们可以发现其实从比特币的日线级别以及周线级别更大的周期来看，其实目前它是属于强势的上涨行情牛市之中。行情虽然说再跌到了重要支撑位，但是它并没有这一个颓势表现。我们从11月5号这个上涨点为起点，然后到最高点来看，那目前行情虽然说下跌了2次，对不对？这个位置1次，然后这里又是1次。虽然说这2次下跌，对不对？2次下跌的是比较恐惧让很多朋友都比较恐惧。但是我们从盘面来看，其实它整体的下跌的力度其实是非常弱的，它的下跌都没有跌破0.382，所以说我们再次给大家去多次强调，比特币目前只要重要支撑区域不跌破，大概就是91000、92000左右，只要重要的支撑位不跌破，那么我们认为行情它的表现其实是依旧强势，那么也并没有太大的风险，所以说我们就不必太过担心。然后我们再细致的看一下这段下跌，那么是前方这段下跌它的回调位回调到哪个位置下跌？它刚好是回调至0.618，然后走了下跌，对不对？那么0.618再走下跌，其实从斜波形态来讲，其实是有可能会走这一个加特利形态可以看一下786的加特利有可能会走加特利，也有可能会走螃蟹1.618的螃蟹。加特利是在104700左右，螃蟹的话是在118000左右，也是有潜在的斜波形态需要去关注当然我们实际在这个位置呢，还是要关注这条下跌趋势线的突破情况。如果说行情在后面的2-3天再次收回，然后直接突破这个下跌趋势线，直接再回到上涨趋势，那么这个位置呢就是一个强势表现。其实我们从细致的来看，也是可以发现
这个高点其实已经突破了这个高点，对不对？那么已经出现了高点在创新高，然后低点目前并没有跌破，也就是说，只要当下的这个低点不跌破这一个91500，只要不跌破这个低点，那么这个行情呢就是一个低点在抬升，高点在不断的抬升这样的一个上涨。所以说我们目前还不需要去做过分的担心。如果说要担心盘面出现大幅度的暴跌行情，要出现非常大的危险，那么至少要等待这一个91500啊，至少要等待这个点位91500这个位置跌破以后，我们才有这一个危险的信号。目前是不需要去做过分的担心。好，这是比特币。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坊。以太坊这一笔下跌的也还是比较大啊，下跌的比较大。那么我们从高点到低点看一下，下跌了14%啊。那么这一笔下跌，那么前方的低点大概是3100多，也就是前方这个位置啊，作为一个更低的低点。因为你可以看一下低点、高点、低点、高点，对不对？那么目前它是只要这个低点不跌破这个低点，那么其实还是有这一个强势表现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的，还是有这一个表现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从这个低点，这一个上涨的起点为低点，然后到最高点，那目前是刚好是下跌到 0.5 啊，大概是 0.5 左右，然后昨天晚上又再次测试这一线。那么也就是这个位置啊，只要这个位置3232，只要不跌破啊，那么这个行情其实还是比较强势。当然跌破的话，那么下方关注3026，也就是关注 0.618 这一线，只要这一线不跌破，其实行情还是有这一个持续的看涨的这样的一个势能的表现的。整体的表现目前不必太过担心啊，我认为不必太过担心。虽然以太坊走的是比较难看啊，目前这个位置走的是比较难看。好，我们再看一下狗狗币啊，跟进一下狗狗币以及这一个 XRP。狗狗币目前就是上攻啊，和昨天我们讲的一样，上攻这一个支撑阻力互换位，然后下跌。那么我们关注下方不跌破，关注二次向上测试的这样一个情况。二次向上测，因为这个位置呢，它也可以看作成二次下探的这样的一个动作。二次下探，它有可能会再往下走一走，对不对？那么只要不跌破前方这一个低点，那么还是依旧表现的强势。然后这个位置就是一个二次下探，然后走一个筑底，然后还是会测试这样的一个支撑阻力位。和比特币一样啊，前方这个区域不跌破，那么依旧表现的还是比较强势啊，不必太过担心。看一下这一个 XRP 的话，目前昨天我有去提示的很有就是说很有这样的一个很有机会啊，就是它会向上突破的这样的情况。你可以看一下整个大盘都在下跌，但是 XRP 表现的比较强势。那么 XRP 的话，在前方11月这段上涨，其实本来走的也是比较强势。你可以从10月5号看一下，10月5号为低点向上上涨的是上涨了有5倍啊，408%，接近5倍啊，4.8倍。那么4.8倍的上涨，然后中途在这个位置呢又走了一个强势的调整。那么中途这个调整呢是比较强势啊，都没有太大的下跌幅度，可以看到，对不对？都没有太大的下跌幅度啊，上涨了400%多，下跌了30%，然后这个位置10%几啊，整体的下跌的这个力度其实是非常弱的。那么它的调整呢是比较强的，在这个位置呢进行强势调整。那么后续呢我们继续关注啊，有可能会向上突破。那么这个位置向上突破很有可能就迎来这一个整个盘面的真突破啊，因为比特币目前也是在持续的进行，也就是我们刚刚有去提示到的，在这个我们最早一直关注的区域一直在进行横盘，也就是这样的一个区域一直横盘，下方支撑位，上方我们可以以这个上方作为压力位啊，
当然也可以以这个区域作为压力位，也就是10万，上方以10万作为压力位。那么一直在最近这个区域一直进行横盘调整。那么这个位置呢是走了一个诱多，并没有强势并没有有效突破，一直在这个区域进行横盘调整，并没有颓势表现所以说我们就不必太过担心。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简单分享。如果说你是第一次观看我的视频，一定要点击关注，开启小铃铛。同时呢，更多的行情分析，你可以关注我的电报频道。如果说你无法联系我，可以把你的电报 ID 用邮件发送给我。